还是国际艺术节艺术中心，在上海是黄浦区人民政府共同合办。对。这个天地也成为一块璀璨的名字啊，一块名牌栏目。对。大家辣此地其乐融融，听阿拉表演。对。那个两张面孔多开心啊，笑逐颜开。两个妈妈侪认得个伐？老娘舅认得哦。哎，侬后生嘞，我旧年看见侬哦，比今年老，侬越活越后生了侬。俺老娘舅也是，今年也一把年纪了，还比旧年大岁了。那侬弄那个戆洞蹲辣旁边，几岁啊？年龄嘛总归上去了。几岁啊？70岁。啊，侬有70岁啊？也有70岁。老娘有得70岁个。哎。属啥个？本人属狗个。属啥个？属狗个。像个。啥个像个？有句闲话讲得好，属啥像啥，属老虎像老虎，有位师，属这个老七像这个样子，摇头晃脑不活络得不得了。今朝到城隍庙来白相相，开心。好地方，是吧？对个。天意都来为大家表演表演。大家嘞？样式侪好，都侬提个意见。是的。特做人家。是的。老娘就赞得不得了，赞是美德，中国人光有传统，赞得过分，赞得了屋里不像样子，伊拉屋里饭也不吃个，吃粥个。哦。我三星堂到伊拉屋里去看了，一家门侪坐了一道，下桌，大家下桌。侬下桌了要么？哎，侬讲闲话稍微分开好伐？小菜勿买个，买点海鱼挂辣窗口头。那么吃粥个辰光呢，看一眼海鱼，吃口粥，看一眼吃一口。上趟到伊拉屋里向小夫妻两人相骂，拐来拐去嘛，伊拉儿子闲话多。看见老李讲了，爸爸侬看呀，妈妈呢看子两眼鱼，只吃一口粥。那么老娘就怪呼了，啊，侬看子两眼鱼，吃一口粥，当心啊，害死脱侬。那拉瞎讲呀！哎，侬问问看，在座个屋里向啥人家窗口头还有海打打发伐？生子毛病侬去看，他勿肯看个。像前两年刚生了登胎台个，看电视节目精彩，耳朵痒了。根本侬到医院去看呢，勿肯个，耳朵让自家调好了，顶勿瞎调个，拿根磁带虎王自家调，八搭，乃没窗户了，半根磁带虎王是朝了耳朵里，一时痛一时凉。那么到医院去看呢，勿肯去个，结果呢，请了马路上医生，请个马路医生看到好勿啦？结果呢，出足洋相了。倒也勿是出足洋相，搿本人亲身有体会。说拨大家看看，让大家吸取教训。下趟自家碰着搿种样子，大家是话稍微提高点警惕是真个。因为呢，我辣看电视一场足球比赛，老好看个，耳朵痒呢，实在绑断了里向了。葛么一夜天没困觉，我第二日上半日就去看毛病了。哎呦我啦，搿搭新公坊搿搭医院也没个啦。哎，喂，来，侬。来，侬讹人啊？哎，讹小人啦？叫侬啊？毛有毛病，狗有狗命，喂，侬骨头闹死了。哎，爷叔，来。多少？哎，请问侬此地医院辣啥地方？医院？哎，因为看毛病啊？哎，看毛病。你咋不看了？啥的？你咋礼拜天？急诊啊！急诊也有条件哦。啥条件？急诊嘛是个他个，侬现在后日发到40度以上，刚好去看的。发到40度，我还跑得动啦？还要嘞！侬走了马路浪向，什么上头四脚朝天，嘴巴里吐白沫，青菜塞下去没用上，青草塞下去没用上，搿好去看的。啥才比杨奇峰还结棍啊？侬有勿啦？没搿种个毛病。哦，有毛病。哎，嘿嘿，你长侬外骨头的。哎，啥地方呢？碰着我的，病人姓马，是做医生的马医生，主人善待。搿票货是马医生。我是医生啊，搿牛鞭勿是吹的，火车勿是推的，没3分色颜色，放出来开年方的。哦。俺屋里主人善待，俺爷爷从前开牛的，俺爸爸从前开猪肚的，今朝我开侬了。不，他们适应我是人。侬讲到花好道好没用的，侬要帮我看证明。侬放心，我家里主人善待，俺爷爷从前开牛的，俺爸爸从前开猪肚的，今朝我开侬。晓得嘞。哎呀，这把耳朵说稀奇的，哎呦，眼睛不大好，这耳朵凑上来，哎呀，看这把耳朵脑子没加数了，哎个料做得好的，真是炫毛的那是。吃了瓜胎呀！人家耳朵一只洞洞的，那2只洞洞生了一道了。啊？侬眼睛瞎脱了？啥的？我叫侬看搿搭个，哎，我辣郊区，侬看到中心区么是勿对嘞？跟我。侬叫我看耳朵凑上来，这鼻孔凑上来做啥了？弄不清爽的那是。看见不啦？看见了。来了吗？看见了。出来了，别进去，出来了。啥体啊？我都在家侬啊，对。毛病有数的。来。要看伐？哪能不要看？办个手续。啥手续？2块。
我不弄了。刚刚是国费，现在是民生费啦。哎呦，上去去年款的时候去去了，哎呀，年款的了，马不想一多的，好了，来年款的啊。看也没看40块，你去脱了就。讲得不得钞票还弄好吧？好。第一，年度里半个时代户旁头，对不对？第二有眼痒，对不对？对。第三有眼痛，对不对？正做。好的。也可以啊。看过来，我年款你不弄了。我3句我不弄的。3句我年款你啊？搿算我。要想我才过来打个地包嘛。我叫侬看呀。看么再看下去了。来。要拿出来吧？当然要拿出来。拿出来嘛，办个手续。啥手续啊？要检出来嘛，手续费呀。手续费2块。把人家讨厌我，那叫生根开花。我搿是比瓜太太跟吓人倒挂个是不啦？年款都拿出来，好来年款。看也没看60块，你去脱了已经。侬一个号头退休工资1800块了，哦哟，那真是啊！现在生活条件好了，眼钞票少些了。葛么搿能子针对侬个情况，我首先用气功疗法。哪能气功？气功好得不得了。哦。我叫口号，我叫1、2、3，三十出口，侬气屏一屏，屏到一定辰光，嘣，半个时代旁头自家会出来个。对个呀，晓得伐？搿只手牢了气屏是出来。1、2、3，屏。好。这没可能介难看。屏的辰光长点。没准备。1、2、3，屏。好。我这没可能难看个屏。好。屏呀！不来。屏不牢个呀。不来。上得了屏气，下得了漏气哪来？啥漏气了？烦死了！侬来，等侬拿出来，老早好拿了。哎呦，我等侬老早话过来，侬多人放心，我屋里祖传3代，俺爷爷从前开牛的，俺爸爸从前开猪肉的。今朝看过啊，好吧？这把年多少时间了？我等侬讲开不好，我自己不来做了。马医生经常了下头，做得好，外头等我养命，病假不用开口。啥天侬来买刺猬膏来个？提出来。哪能那个票不走了？搿啥细节？阿拉爷爷从前得牛开毛病不到一家长了。来。哎呦，今朝额骨头高了一塌糊涂了。小到了，对不对？慢点。稍微慢一点啊。哇！慢点啊！哎呦啊！就是个洞眼太小嘛。搿没办法。要么先开一刀，这洞眼帮大，帮侬么前起来便当。搿侬现在介小。侬摆了出了到我慢就疯过侬，侬到底会不啦侬？王四王噻，我今朝开房外头早排不要做的，等侬来激光治疗。哎呦马路上个朋友都激光治疗了。我问侬，啥叫啥激光？哦哟，考我了，啥叫激光呢？现在的时代是科技的时代，什么叫激光治疗？侬听好，有种人生肾结石，有种人生胆结石，开刀破痛，吃中药打不下来，就用激光治疗。激光梆打进去，嘣，石头散脱，从小便里排泄出来，这叫激光治疗。搿陈老讲了对个呀，对吧？好，办个手续。年款不够哦，一道台几的，没办法，里头奶奶陈老来抢钞票来个。哦，可是不要烦着，侬放心好了啊！我叫德成前菜、鱼成小菜，我现在拨侬2样东西，搿2样东西多好子呢？侬毛病基本上能开好噻。那搿一包自来火呢好，搿只看见伐？炮仗。鞭炮，搿只炮呢叫激光炮仗啊！过来，不要吓人。好，我讲1、2、3，三十出口，自来火点上去，嘣一响，毛病解决。1、2、3，前头也行，看不出呀。前头的后头，地上休息。侬碰得出了，啪一响，我脑子开火，侬到我墙边撅了啦。